其实在演艺圈好多后辈都说陶大伟是值得他们学习的对象，而在婚姻路上其实也值得大家来学习了。他跟夫人王富荣，跟他的妻子王富荣结婚有45年的时间，这几年下来他说啊，要维持婚姻常常保鲜，他说冲突当然是难免，那他怎么做到了？他说啊，不管什么事情都要说都是我的错，这5字真言。而且夫妻两人如果发生冲突的时候，他说他就会在心中默念100遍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比如说他在桌上狼吞虎咽，明明是肚子饿了，可是老婆生气了，他总不能这样说，他就要说都是我的错。而老婆问他说，你为什么在看这位美女？他总不能说我是看美女背后的一幅画，他还是这句老话，都是我的错。这是他的婚姻处事哲学，值得大家来学学了。